掀开经本第一页，经本第一页从第三行最后一句看起，尊者乔成儒，尊者舍利弗，尊者大目犍连，尊者迦摄，尊者阿难等而为上首。我们继续看本经，大比丘众，这五位上首弟子的尊者大目犍连，大目犍连跟舍利弗本来是好同参道友，也是同时皈依本师。也是很快就证得四果阿罗汉的弟子。大目犍连在僧团里头地位很高，被尊为神通第一。那么大家莫要误会，舍利弗叫智慧第一，大目犍连叫神通第一，好像是每一个人有这个转向。如果论智慧，那要找舍利弗；如果论神通的话，你要找大目犍连。那意思就是说，目犍连的智慧不如舍利弗，舍利弗的神通不如目犍连呐、他的第一不是这个意思。这个第一是有表现，他专修某一个法。或者佛赞叹他在某一方面呢、难得，所以成为第一。好比大目犍连说他神通第一，那是对于运用神通做教化众生的事业。大目犍连是世尊特别允许的这个我们要知道。正四果阿罗汉就具备了神通经上也有说，有一些阿罗汉是没有神通的那么至于具体是什么原因呢，也没有说明白。但是一般你看出国须陀洹就已经有天眼通了那么弟子们个个都有神通，在那个时候佛陀又特别制定不以神通为佛事，也就是你虽然有神通，但是必须在特许的情况之下你才能展现你的神通。那么什么时候允许呢？特别是在度化众生降服这些外道，因为外道也有神通神通不是佛教专有的。神通哪来的呢？神通是咱们每一个人都具有的。
也就是说，你无需另外再去学一个神通。那既然咱们每一个人都有，为什么我现在没有呢？如世尊所说的，但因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神通本来就是我们本有的能事，今天没有了，因为被我们的烦恼妄想无明障碍住了。那本有的你还要再另外再去修，这就叫头上安头了。本有的我如何恢复我的神通宝力？那刚才说了，你不是丢掉没有啊，你是被妄想烦恼无明盖着，把你这妄想无明去除，神通道理自然显现，无需等到你证四果，清净心禅定到某个功夫的时候，小神通自然就开显。那么如果到正四果阿罗汉呢、啊、那就叫六通具足了。六种神通，除了平时我们讲的天眼通、天耳通、他心通、宿命通、神足通，五种，再加上漏尽通、烦恼断尽。所以阿罗汉证得的神通，在三界里头来看算是圆满的。但是佛陀禁止不可随便以神通为佛事。什么原因呢？因为神通纵然能够度众生，神通迷惑众生的那个弊端更严重，又特别是到末法时期，我们这些末法众生怎么可能得神通呢？那么你看到别的修行人啊展现神通，我们兴奋得不得了，羡慕得不得了，一窝蜂都去想学神通了。更糟糕的是，魔王也有神通。在那个时代，魔王纵然展现神通没有作用，因为阿罗汉弟子们天眼一观察知道你是谁。可到了这末法，魔王要展现神通的话，我们这些肉眼凡夫看不出门道，还以为啊他是有修有德的大修行人。那因为你崇拜神通，你跟着他去学，最终把正知正见学佛的这个理念丧失了，那就落入魔道了。为什么说我这样学习神通失去了我的正知正见呢？因为学佛的正知正见必定是建立在一了生死轮回，二度众生成佛道。那离开这两桩事情，那就没有正知正见了。那么学了这个神通啊，跟你了生死是一点关系都没有。意思就是说，神通能力再大，敌不过你的业力。
从两个公案来看。第一个，当年乔萨罗国的毗留黎王面世家族，那是结下了深仇大恨啊。目犍连尊者运用神通，把500个释迦族人收在他的钵，送到倒立天宫去避难。灾难过了，把钵取回来，打开一看，没有了500个人，只看到钵内一滩血水。那问世尊，什么原因？佛告诉他，神通不敌业力呀。这500释迦族人，那是已经到了业力现前的时候。那尼木坚连，你有神通，你救不了他们呐。啊，所以你念佛求往生，如果你贪着留恋，想去跟人家学神通的话，别人神通再高，帮不了你了生死。莫说他人帮不了我，就算自己神通道理再大，仍然敌不过业力。目犍连尊者就是这个实力啊。目犍连虽然叫神通第一，在僧团里头他死亡的下场很悲惨，跟前面舍利弗一比，舍利弗啊叫寿终正寝，两个都是先世尊入灭啊，但是舍利弗选择回家，回老家去度他那个100多岁的老母亲，然后入涅槃。目犍连观察因缘，自己还有债没有还了，所以他这一次示现，我不再展现神通了，因为之前就曾经也有要命的灾难，目犍连运用神通避过了，那用我们世间说的一句话，躲过不是难啊，能让你逃过去的，那是你命不该绝，命该绝的话你躲不了。他的下场被裸行外道推大石头压死的啊，因为他前身造了杀害父母的重罪，那是忤逆重罪呀，也是用大石头打死自己的父母，那个国报堕阿鼻地狱，那已经是多少个无量劫以前的事情了。现在做大修行啊，证四果阿罗汉啊，还是要还债呀。那你说还债，那跟我们凡夫有什么差别呢？人家是圣人，叫明白因果。大石头压下来的时候，人家死得心甘情愿啊。你说咱们呢，也叫还债。大石头压下来的时候，何止死得不明不白呢？恐怕还是
怨恨心升起来，这就是他的差别。那既然神通不敌业力，或者说神通不能帮我们了生死，所以佛禁止后世弟子们绝对不以神通为佛事。但是在佛陀那个时代还是比较宽松的啊，就是也常常有神通佛事的这些事情，但是那个时候不是问题，到咱们今天末法了，那是完全禁止啊。所以我们读了这大目犍连这一堂课，教育了我们念佛求往生与神通能事是一点边都沾不上。意思就是说，你想神通，你羡慕神通，想要去学神通，但是呢跟你临命中求往生起不了作用。往生与否全由愿之有无，不是靠神通。神通能是再大，如果没有信愿心，你不能往生。那么如果你读了阿弥陀佛的四十八愿之后，我们就更安心了。为什么？我现在没有神通那是正常的，因为我没有定。神通是从定，从清净心中来呀。你没有定的这种得神通，多多都与鬼神打交道。所以你看，很多人不是以正常管道得神通的，那是什么呢？用邪术、旁门左道，或者喜欢跟鬼神打交道啊，与其说是神通，不如说是鬼通。这鬼道众生啊，他们也有神通啊，但是小神通了啊，虽然是小神通，怎么遇上了就已经羡慕得不得了了。那你看，像这些鬼神附身的啊，他也能预知过去未来，小小事情他能判断，大事他就糊涂了啊。那如果招惹上这样神通的话，最后多多着魔。有时同修来给我说，哎呀师父啊，我的某人啊学佛了，学到神经兮兮的，精神错乱了啊，他说他是什么佛再来，他是什么菩萨再来。你细细的去观察，去了解为什么会如此呢？从最初他就喜欢搞神通，喜欢跟鬼神打交道。诸位，咱们正正当当念阿弥陀佛求往生，临命中是我心中的无量光无量寿，与阿弥陀佛感应道交，感得西方三圣来接引我，这是感应，不是神通，跟神通没有关系啊。一切法心想而生啊。那为什么要去招惹神通呢？惹上这些神通，最后让自己容易堕入邪魔歪道。那着魔了
天天跟鬼神打交道，以为自己修了神通，到最后都修到精神病院去了，精神错乱啊，那你说能怪别人吗？所以如果你从现在开始，我常常告诫咱们念佛同学，念佛不求感应，不要老是喜欢想着啊，要看到莲花，要嗅到有香的味道啊，啊，天天看着佛像啊，要看到阿弥陀佛给我点头，给我微笑啊，啊，观想自己坐在莲花里头啊，然后莲花开呀、啊，好像我往生的样子啊。还以为自己啊，这叫观想念佛，这叫观相念佛啦，通通都叫大妄想。一个不小心，容易着魔。这个跟你信愿行没有关系呀、啊。所以念佛不要求感应，也不需求见佛。什么时候该见佛？时间到了，佛自然现前。人家一提鬼神，一提神通这桩事情，诸位，咱们念佛同学合掌敬而远之，我们也不要去障碍别人。哎，你喜欢学神通啊、那么你是有这个根性，行，我呢我不行啊，我们不去批评别人，但是我们知道是怎么一回事，所以说敬而远之，这样就可以了啊。念佛就从改自己的烦恼习气下手，念佛就从听经闻法明白道理，看透眼前宇宙人生事实真相，从这里学放下，绝对不去招惹这些神通门事啊。所以咱们今天学习尊者大目犍连，他是神通第一，但是绝对不是要我们跟着他学这个神通，反而是不要去学神通。阿弥陀佛四十八愿，你看的，只要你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天眼、天耳、他心、宿命通、神足通，一往生自然具足。还需要说我去到极乐世界再修这五种神通吗？不需要，因为你伏烦恼去极乐世界，再得阿弥陀佛大愿力加持，我们这个时候在西方极乐世界永远都是清净心现前，你没有烦恼。那清净心现前，我们的神通自然开显了，只不过是漏尽通啊，那个还没有。为什么？你还没断烦恼。到你什么时候修到断烦恼的时候，阿罗汉的这个漏尽通这六种你就完全记住了。而且在西方极乐世界得的这种神通啊，安全啊，你是用正常管道修得的呀，啊，不是旁门左道啊。极乐世界也没有妖魔鬼怪啊，极乐世界没有魔王波旬啊，这个才安全啊。所以诸位同学记得不要求感应啊，敬鬼神而远之，那就对了。
那么大目犍连跟着净土念佛法门，还有一个更重要的课程值得我们学习的，什么呢？就是目犍连之死。刚才说的是被大石头压死的，他知道自己会遇到这个灾难，他也知道神通不敌业力啊。我们要知道的是过去生啊，我们到底造了多少的罪业。那你说像目犍连这个杀父杀母，这可已经是好久以前的事情了。你犯了这忤逆重罪，你说他到阿鼻地狱去，在阿鼻地狱的那种时间可长的呢，啊，就阿鼻地狱出来了，你说他要修到多少个无量劫才到今天叫正四果阿罗汉呢？啊，但是还要受这个果报啊。所谓目犍连惨死，惨死的这个公案，在咱们念佛这个课程里头，念佛求往生，时时要提醒自己，我啊，也是个业障、罪障深重的凡夫，一天还没有出离六道轮回。诸位听好，果报随时现报，不是不报，时辰未到，时辰若到一定要报。时辰什么时候到呢？那就看看咱们这一生，我们给他什么样的因缘啊？这一桩因果道理我们要明白，前世造作的叫因，这些善恶种子都收在阿赖耶八世田里头。假使百千劫众人过了百千劫啊，所造业不亡，你造的这个罪业没有消失啊，因缘会济时，果报还自受。因缘会聚，那就是前世叫因啊，以前啊留在阿赖耶里头那个叫因，这一生造作的叫缘啊。那么因缘会聚了，是善是恶，果报自然就现报。那么咱们过去造了多少的罪业啊？佛在经上用这样的形容说，假使我们造的业有体积多大，一个业像一粒微尘，微尘肉眼看不到啊，有我们说的电子啊、分子啊、粒子这些，虚空法界都容纳不下我们这些微尘际的罪业。你莫要以为世尊这是吓唬我们的，真的。为什么？无始劫在这六道里头，我们起心动念、言语造作，造了多少的罪业啊！啊，特别是咱们阎浮提众生，佛特别交代的说，其性刚强难化，
所以你要明白，我们无量劫来在这六道里头轮回，阿赖耶识里头我们恶因多，善因有没有？善因也多。那或者我们说一半一半吧，你过去修了很多功德，特别是念佛人，别忘了你过去也造了很多罪业。问问咱们自己，今天你认为自己呀，这一辈子是修功积德的多呢，还是贪嗔痴造杀盗淫妄的多？那就明白了。啊，那么造的这些善恶业，它就变成种子，收在阿赖耶里头。这一生你在造什么业，就是缘。你做善，善缘；你造杀盗淫妄，恶缘。啊，这个缘是你八识田里头的因，这叫因缘汇聚，遇在一起了。那么是善因遇善缘，善果报；是恶因遇恶缘，得恶果报。那你说师父，那大目犍连难道还造业吗？大目犍连是愿，他发愿还债来的。我过去生欠你的，我今天已经证阿罗汉啦，啊，所以如果你来给我讨债的话，我明白因果啊，我肯定不会起心动念呐，啊，那么我心甘情愿还债，连命都给你拿去了，我没有怨恨心，那我们之间的恩恩怨怨化解了，啊，下一次咱们再见面的时候，我们没有恶缘了。那一个正果的圣人，这个时候如果再给你讲经说法来度我们的时候，那就容易得多啊。所以这些圣人明白因果，他能制造因缘，让这一些恶果报现前。那我们凡夫肯定不是自己制造的因缘，我们绝对是自己这一生造作的恶缘啊！你是现在干的恶事，去熏你阿赖耶里头过去的恶因。世尊经上说的，众生善根不可思议，特别是指我们念佛的善根不可思议。佛接着又说，众生的业报引的业力不可思议。阿赖耶识里头将会是什么样的果报现前呢？所以才说，命由我作，福自己求啊。你今天是善果报现前，或是恶果报现前，是自己招惹来的，跟他人何干呢？啊，你今天贫穷下贱，你今天遭遇到天灾横祸，你遇到多少人生不如意事的人事，你怨的谁来了？那你说咱们凡夫遇到这些不如意事，哪一个不是第一个念头起来，谁害我啊？哪个不是遇到这些不顺心不顺意的时候，怨天尤人，抱怨这个讨厌那个？你要这样的话，你只有加重自己的罪业。佛让我们认识因果，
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啊。你今天果报现前，没有人害我们，绝对是自己过去生曾经造作这样的恶因，自己造作了这样的恶因，如果不是这一生自己又在干坏事，让他因缘会聚，果报怎么可能先报呢？所以咱们今天人生不如意事现前，都是自己前生造的恶，自己今生又在造恶。你怨谁来了？你恨谁了？明白这桩道理，在人生不如意事现前的时候，赶紧把这个三世因果的道理在自己脑子里头现前。你这个叫听经的功夫得力呀！啊，这个道理一现前，你看那个抱怨的心啊，那个不平的心，甚至那个想要报仇的心，没有了，因为我不能怪别人啊。所谓的行有不得，反求诸己，这些发生在我身上的不幸，必须要深深的反省，都是我自己自作自受得来的啊。那么佛法再从三世因果道理告诉你，你今天所受的一切灾难，必定是自己前世造作的不善业因。佛也把解决的方法教给我们，第一，如果果报现前了，你已经灾难现前了，只有心甘情愿的受报。第二，认真忏悔，唯有认真忏悔，你这个受报才能够减轻，一直到你身受报，身体受报，也受尽很多的折磨，但是呢，心不受报。你的感受不一样，你的感受是什么呢？你的感受是还债想，人家看你苦哈哈的呀，但是你自己内心的境界开心啊。为什么？身体受报活该的呀，那是我自己造的业啊。心里坦荡荡，那是我还债呀。你看这个冤亲债主，以前我害过他的命，今天他来讨债呀。啊，要不然的话，他不现钱的话，我还不知道到哪儿去找他还债呀。所以我还得心甘情愿。那么你看，人生不如意事不就常八九吗？天天这些不如意不顺心的事情发生在咱们身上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达到身受报心不受报。这才能够转迷成悟啊。如果你身受报心也受报，你辛苦心抱怨久了久了，你永远就迷了。那么在座诸位，咱们学佛已经学了那么久了，问问自己，当灾难不幸不如意事现前的时候，我们有多大的功夫能够转迷成悟呢？有多少本领能够身受报而心不受报呢？
或者境界再差一点，要求再少一点，我辛苦了，我受报了。今天我遇到不好的事情的时候，我也抱怨了，我也骂人了，我也讨厌这个了，我也发脾气了。然后你用多短的时间让自己当下开悟，一开悟了，这天空的乌云就散光了，你眼前的天空朗朗晴天啊。如果你说，师父，我还没到那种说身受报心不受报，那现在问问自己，心受报的时候多久？讨厌一个人，恨一个人，30年，一辈子，你什么功夫境界都没有。讨厌一个人，恨一个人，今天眼里看这个你讨厌的人，他就是你的善知识，他就是你的逆增上缘。第一，还债；第二，在一切灾难里头修咱们的忍辱波罗蜜。那你说他怎么不是我的善知识呢？那还债的时候，自己那种心受苦的感觉很快就能转化过来。那么诸位，我们先明白这番三世因果的道理，然后你要接受过去生咱们曾种下的业因太多了，今天掌握在自己手上的是善报呢还是恶报，那就是你这一生是修善积德呢，还是继续迷惑颠倒造作罪业啊。看到大目犍连的果报，虽然说他是有意还债，我们没有他这种阿罗汉的境界。诸位问问自己，这今天咱们果报万一现前的话，你承受得了吗？那生离死别，爱别离苦啊，四大失调，这个肉身苦，冤亲债主找上门来，冤孽病。如果这种果报现前，你说多少人能够承受得了啊？别怕，医药发达，我们可以接受药物的治疗。给诸位说，久了你不过是药物下的白老鼠而已，给人家当做实验呐、啊。用这个药哦，这个药不灵了、啊、再换另外一个药，几十种药用下去，命是保住了啊，或者命是延长了。有没有果报呢？有。什么果报啊？躺在病床上，你就像个植物人一样，昏迷不醒，神志不清，精神错乱。你看像那个加护病房一样，手脚被人家绑着，啊，到处插管，简直就像人间地狱一样。你不是相信药物吗？那师父，那不相信这些药物的话，现在病痛现前了，难道不医吗？啊，能不能在病痛还没现前，我不让它现前，
能不能病痛现前的时候，我把他的这一种折磨降低到最少，忏悔，忏悔自己无始劫以来罪障深重，而忏悔最大的功德后不浮躁。那自己过去曾经造过了什么罪业，我怎么知道我造过什么罪业？很简单，佛说我们呢，欲望炽盛，财色名食睡，下了课了自己去打勾勾去财，财色名食睡这五条你哪个最严重，那排在第一啊，这样排下来，那知道自己过去造了什么业啊，看看财色名食睡，哦，我色最重啊，这个淫欲的念头最重，那习气啊，那说明什么？自己过去生生生世世在这财色名食睡里头，我对这个淫欲造的业啊一定特别多。那师父，我对这个淫欲呢兴趣不高，我呢这个财比较重啊，那你大概就是生生世世贪财的习气肯定让你造了很多罪业。贪财也能造罪业吗？贪人家的钱，贪人家的财产，不择手段霸占人家的所有，甚至害得人家家破人亡，妻离子散，你说这不叫造业吗？啊，你有没有看过人家为了谋自己父母的家产，把自己的父母害死的呀？那你说他是不是贪财，犯了杀父杀母的重罪呢？所以诸位，财色名食睡这五条不必去问别人，你看看我哪一条比较重啊，白问的，回家自己呀，自己给自己对号入座啊，然后你就知道自己过去生这五欲里头我哪一桩干的最多。如果不是干的最多的话，你今天不会这个习气最重。哎，那么这个也没有所谓的感到羞耻。为什么？那怎么差不多都一样啦？五种有没有？五种都有，是每个人不一样啊。大概我色比较重，你呢你不贪不爱色什么？你名比较重，或者呢你比较贪吃。贪吃杀生啊，这也造了很重罪业啊。这样来看看自己到底是哪些烦恼习气重，必须要知己知彼，打仗的时候才能叫百战百胜啊。知道自己淫欲念头色比较重，然后自己下手的方法啊，佛也有教我们呐，或者世间法里头也有啊。你自己哪一条比较重，就要想方设法去断自己的外缘。外缘断了，让你少接触这些会引诱你的，然后自己从因果道理里头时时去忏悔啊。总而言之，减少自己造杀盗淫妄的次数，这就已经是忏悔了。
哎，有的人呢、啊、学佛修忏悔，他说师父我不行，算了。为什么？我也知道我淫欲念头很重，我很好色啊，我一干错了事情呢、啊、我都在佛菩萨面前求哀忏悔啊，假的吗？你他也真的，他也忏悔的、痛哭流涕的。那、转个身，眼泪鼻涕还没擦干，那、照样造罪业去了。所以变成什么呢？我看我每次的忏悔都是骗佛菩萨的。所以他失去了信心。那我这个叫什么？我这个就道道地地的叫江山易改，本性难移。既然忏悔了那么多次都不行的话，那就算了啊，堕落啊，堕落就堕落吧，反正也没差这么一次，那你就错了。所谓的忏悔，不是今天做错了事情，今天忏悔，明天就叫不干了，那你叫再来人。咱们今天哪个不是屡忏屡犯？虽然屡屡犯错，但是仍然要屡犯屡忏。一犯错了，问问自己，你的惭愧心、你的羞耻心、你的忏悔心有没有比上一次大？那如果有的话，这叫进步了。虽然你看他每一次跪在泥塑木雕的佛像面前求哀忏悔痛哭流涕，只要我不是骗佛菩萨，我是真心忏悔，那么真心忏悔了为什么还造呢？转个身，外头财色名利又再来诱惑，都说了嘛，我就是那个隐喻心特别重的啊，我自己也做不了主，一来诱惑的时候，他命令我啊，我做不了主。有的甚至在造杀盗淫妄的时候，脑筋清清楚楚，我在造业。啊，诸位，当你在造杀盗淫妄的时候，当你嘴巴正在骂人、正在诅咒人的时候，你有没有过脑筋清醒？不能骂，不能骂，这样骂人有果报的。虽然讲不能骂，但是那个嘴巴骂得特别凶，至少你是清清楚楚啊，造了业了，要赶紧忏悔。希望这个忏，每一次的忏悔力量增加，一直到哪一次外头财色名利诱惑，内心贪嗔痴，正要去杀盗淫妄的时候，第二个念头就是你的惭愧心，就是你的忏悔心，就是你的支持心现前。像你啊，那个火正在烧啊，欲望啊，人家拿一盆冷水从上面把它淋下去，你这个忏悔心一起来了，凉水浇头，那个时候什么火都没有了。第一个念头才是贪嗔痴，还没有杀盗淫妄。第二个念头，你的惭愧心、支持心现前，力量大，把它降服下去。恭喜你成功了，只是成功这一次而已，不是每次都成功的哦。下一次可能还会再犯，但是成功了一次，那就告诉自己，哎，我做到啊，啊，你是酒鬼。一闻到酒的味道，你要不喝的话就像要命一样。如果你有一天哪一次你坚持着我不喝这个酒，很难受，但是还是过去了啊，给了自己信心。谁说不能戒酒啊？你看我今天不就成功了吗？啊，虽然是很难受，但是我总算挨过去了。有了这个信心，第二次、第三次再遇到，还是这样的来忏悔，总有能够改过的机会。从多到少，这已经是忏悔，这已经是改过。
这里头已经有功德了。要真能到啊，你做错的这桩事情真正已经是后不浮躁了，那么改过忏悔的功德自然显现，这个是功德了哦。那么因为你少造这一桩罪业，没有恶缘了吗？那么他就不会跟你八士田里头以前堆得满满的那些同种的恶因相应，那么这个恶果报不现报，是暂时不现报，不是永远不现报。还现不现报？还会现报，那是以后的事情。那么对咱们今天学木建连啊，当然我们不希望说我也让石头给压死啊，那真的叫果报现前啊。我没有木建连阿罗汉的这种知因是果这种神通，但是命运掌握在我手上。咱们今天这一生只要认真的修善积德，什么德最大呢？念阿弥陀佛决定求往生的这个功德最大。你这一边拼命的念佛真正发愿求往生了，那一边随缘又少造业了，功德拼命增加，那些恶缘呢一直减少。缘力量弱，你这一生以前的恶种子恶因没有机会现报，连病痛都可以不现报。那这个阿弥陀佛拼命的念，但是要真的念，发愿求往生，但是要真心，心心念念就是求往生。纵然还有人生不如意事，还有病痛现前，身受心不受，当作还债想啊，这边的债还完了，我就去极乐世界了吗？确实，以前造作的恶业因压着，我们用这样的这个因果道理，把它缓一缓，目的什么呢？我要成功去极乐世界，拜业往生，把这些业通通带去极乐世界。难道还在极乐世界现报吗？不可能。极乐世界的无有众苦，但受诸乐，怎么可能现报呢？但是这些业一定随身，你将来还回到六道娑婆来呀。那这样师父还是不回来的好，不回来不受报不行，你一定回来，但是回来呀受报那是度众生啊。你一边还自己的债，一边度众生，你那个时候都已经是大菩萨的身份了，你还怕受报吗？但是现在在六道里头真的怕啊。你说道理懂归懂，明白归明白，真的要病痛现前果报现前，哪个不叫哀哀叫的？那番道理都跑哪去了？没有了。所以这一生赶紧修善积德，赶紧念佛，把所修一切功德发愿回向往生极乐世界，希望这个善缘呐、压住你少造业了，恶缘没有了，赶紧在这一生往生极乐世界。木建连是现身还债，咱们呢不行，咱们换个方法，念阿弥陀佛，去了极乐世界以后不要这个肉身了、换一个阿毗跋致的这个菩萨的身份，回道家慈航回来度众生的时候，你才一边度众生一边还债，其乐也哉呀，那才真正是行菩萨道。咱们今天学习尊者大目犍连啊，警惕自己不要堕入魔道，敬鬼神而远之，不要羡慕神通能事，更从木建连的因果报应
如何来看待学习怎么一个念佛求往生的人，如何来消除这些业障习气，一定要成功的把他们通通都带到西方极乐世界去，然后后面的事情才得到圆满的解决。好，今天学习尊者大目犍连就学到这里，谢谢大家，阿弥陀佛。愿以此功德爱庄严佛净土萨听课到此结束，明天晚上8点，欢迎上线听课。阿弥陀佛。